来看这全球第一部客家儿童音乐剧啊，《嘿阿弟姑》即将展开公演，而主演的纸风车剧团也正紧锣密鼓的来排练，客委会主委黄玉正也特地前往探班。演出团员们这半年来努力的成果也将展现在大家面前，很多当初不会说客家话的演员现在也几乎都是个客家通，让剧情变得更加生动。啊，朱钱也来过了啊，哎，是啦，是啦，哎，是凤才家族的夫妻呢，夫妻呢，负责人呐，啊。由客委会推动的客家儿童音乐剧找来纸风车剧团担纲演出，19号开始在台北城市舞台公演，3天的门票已经全部卖光光，赶在演出前一天，客委会主委黄玉正特地前来探班。客委会推出全球第一出的客家儿童音乐剧，我们其实就是希望透过这个很欢乐的音乐剧呢，很自然地传达我们客家的文化、客家的精神，甚至客家的特色。前来帮剧团加油打气，也希望所有的民众看到正式演出时都能够喜欢这部音乐剧。中天新闻台北综合报道。